清洁工无意间发现女孩正在为全国大赛挑选合适的舞伴，但前来应聘的男人们却个个骨瘦如柴，体弱无力。经过层层的筛选，居然没有一个可以过关。就在女孩失望之际，清洁工竟然自告奋勇。Y'all were trying to do out here 女孩听到对方如此大言不惭，瞬间充满了质疑与不屑，甚至还觉得清洁工是想趁机跟自己搭讪。但当对方察觉到女孩嫌弃的态度时，竟没有丝毫留恋的转头就走。这直男举动也让女孩信了几分，于是又赶忙叫住了他。Okay, wait, catch me. But something happened Now for the very first time. Put me down. 从这天起，清洁工不但免去了打扫的工作，还成为了女孩的御用舞伴。但他更想不到的是，在不久的将来，自己将逆袭成为全美最闪耀的舞蹈新星。可你绝对想不到，这个名叫麦克的男孩在几个月以前还是贫民窟的一名叛逆少年，除了打架斗殴就是跟着塑料兄弟鬼混。而他之所以能进贵族学校里做清洁工，居然是因为一场犯罪。原来在几天前，麦克跟朋友在打闹时误砸了学校的窗户，可他们非但不跑，还顺藤摸瓜地翻了进去。但没人能想到这个愚蠢的行为将会让他们付出多么惨痛的代价。当众人看到富家子弟的荣誉照片时，一股莫名的嫉妒心也涌上心头。他们开始不由分说地在学院大肆破坏，将昂贵的设备道具当成垃圾般摧毁践踏。仅仅几分钟的时间，如梦如幻的芭蕾舞台就被拆得鸡零狗碎，一地鸡毛。但就在这时，一阵刺眼的灯光突然亮起，随之冲出的就是学院的保安。而倒霉的黑黑最先被制服，但很快又被麦克一头撞开，这才挣脱了束缚。这个仗义之举也让麦克被送上了法庭，但又因家里穷得叮当响，法官也只能罚他在学院做200个小时的社区劳动。但在场的所有人都不会想到，这次的宣判结果竟成了男孩改变一生的契机。第二天，麦克就乖乖前往了学院报道，而这里的一切都美好的让他窒息。看着优雅高贵的学府子弟们，底层出身的麦克也被满满的自卑感充斥全身。他最终被分配给了一个年迈的清洁大叔，并被要求每天来这里打扫4个小时才能离开。但沮丧的麦克是做梦也不会想到，自己竟在这里遇到了让他一见倾心的女孩。对方不但有着舞蹈女神的称号，更是大家公认的芭蕾天才。不知不觉，麦克竟看得痴迷。此刻在他的眼里，女孩的每一次转身都散发着迷人的光彩，身上闪烁的汗珠似乎都透露着香甜的味道。排练结束后，麦克便忍不住去搭讪，却看到对方已经名花有主。但他不知道自己其实早已引起了女孩芬妮的注意。原来在课间的时候，麦克只因觉得好玩，就在朋友面前模仿芭蕾舞蹈的动作。没想到这一幕竟被窗边的芬妮无意间撞到。而令芬妮意外的是，虽然麦克只是随意舞弄了几下，舞技也十分潦草，未经雕琢，但那股强劲扎实的舞蹈功底和惊人的内在爆发力，都让芬妮觉得这是一名难得的舞蹈天才。她也因此深深记住了这只潜力股男孩。这天，芬妮看到舞伴竟然架着双拐来上课，通过询问才得知对方不小心摔伤了脚踝。而这一突发事件也让芬妮陷入了两难的境地，因为她正在为学校最具影响力的舞蹈大赛备战，而搭档的受伤也只能让她重新寻找舞伴。她第一时间想到了男友，可对方却是各种理由推脱。但芬妮丝毫没注意到，她和男友的对话全都被不远处的麦克听进了心里。很快就到了芬妮招聘舞伴的日子，怎料应试的男舞伴们却一个比一个不中用，不是吓得后退逃窜，就是直接原地摔倒。经过了一轮又一轮的筛选，芬妮对寻找新搭档的事情已经接近绝望，可麦克的自告奋勇却再次给她带来了希望，而对方的表现也是远远超出了她的预期，甚至惹得芬妮满脸绯红，内心小鹿乱撞。于是她第一时间找到了校长，希望能申请麦克作为自己的舞伴，可对方的劣迹斑斑却让校长替他捏了一把汗。 This would be your risk. It's your senior piece. I know. 校长看对方的主意已定，也只好尊重他的选择。可芬妮高兴之余却忘了一句老话，就是理想很丰满，但现实很骨感。不出所料，第一天排练麦克就迟到了，还没有穿芬妮千叮咛万嘱咐的紧身衣服。考虑到对方是初犯，芬妮就没有发火，还耐心的给他示范动作。 Step, knee, step, fan, step, turn, fall, change, contract. 芬妮优美的舞姿早已让麦克走了神，他想在女神面前好好表现一番，却没想到下一秒就被啪啪打脸。因为习惯了街头嘻哈，所以对柔美灵动的芭蕾舞姿很难驾驭。她的动作就像一只鸭子在模仿白天鹅般生硬笨拙，每一步的落脚都像是踩着地雷似的，充满了尴尬和不确定性。怎料芬妮的男友已经不请自来，看到女友跟别的男人一起练舞，对方的醋意也瞬间涌上心头，言语间对麦克也是充满了冷嘲热讽。可不成想，叛逆的麦克竟比他的气性更大，还放话要是有种就跟他到外面单挑。对方看他那大块头，明显知道打不过，便骂骂咧咧的走了。怎料麦克刚转头就看到女神已经脸色铁青，他也瞬间像个犯错的小孩般没了气势。Again.
接下来的日子，两人就如同两颗无法交融的星星，虽然站在同一个舞台，却是各自闪耀，无法契合。而芬妮对于麦克也越来越没有耐心，眼看大赛迫在眉睫，她更是愈发挑刺，难以容忍。这天晚上，她向妈妈吐槽麦克的种种，可母亲却说，在合作的道路上，耐心才是通往成功的桥梁，而理解其立场，更是对搭档最大的尊重与支持。妈妈的话令芬妮释然了。这晚以后，她便开始尝试耐着性子跟麦克磨合。而令她惊喜的是，当自己的态度改变以后，麦克也开始慢慢转变，并且做得越来越好，还经常偷偷一个人在舞室刻苦的练习。之前笨拙粗糙的动作，现在也能完成的流畅自如。可就在一切渐渐变好时，麦克却在关键时刻又一次掉了链子。原来是为了跟朋友们寻求刺激，居然去招惹一辆路边的汽车。谁知刚捣鼓2下警报就开始哇哇狂叫，几个人也吓得跑了3条街才停了下来。但等麦克赶到学院时，却发现舞室早已被占用了。他找到芬妮却没有道歉，而是轻飘飘说了句我明天再来。这一副无所谓的态度可把芬妮气坏了，他第一次朝麦克发了火，两人就这样不欢而散。可更令芬妮没想到的是，次日他竟被麦克直接放了鸽子。但当他离开的时候，却看到对方正在悠闲地打扫着楼梯。 Where were you? Where was I when? 显然麦克的气还没消，他不想每天都活得小心翼翼，更不想去看富家女的脸色。Are you kidding me? You're just gonna quit without even talking to me about it? I can't believe this. I can't believe I trusted you. That was so stupid. People make stupid decisions every day. 从这天起，麦克又回到了跟朋友们摆烂的日子，但这天好友的一番话却又让他陷入了沉思。 Man, what is this, a part of your community service or something? What you gonna say next? This is your brain on drugs? Man, forget ahead with that. 对方的话让麦克想了很多，他觉得自己的确不能再像个鸵鸟一样，于是就把头扎进土里，选择逃避。于是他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对芬妮的承诺，帮助对方完成毕业演出。他蹲守在芬妮的学校门口，并郑重朝对方道了歉。可芬妮的态度很明显，她不会再相信眼前这个毫无担当又不负责任的家伙。麦克见状也彻底慌了，于是连忙放大话，说只要能求得原谅，自己愿意做任何事情。 Anything? 但他无论如何也不会想到，芬妮居然让他身着紧身衣去跟一群小仙女们上芭蕾课。这大型的社死现场，加上麦克滑稽的举止，终于逗得女神怒气消散，捧腹大笑。而这次扮丑求得原谅后，麦克也一改往日的慵懒懈怠，全身心的投入其中，还向对方提出了很多新的创意。而芬妮也收起了之前的小傲娇，对麦克提出的各种建议都认真聆听，积极采纳。两人的配合也仿佛从这一刻起被系上了无形的纽带，心有灵犀且紧密相连，彼此间的感情也宛如花儿与蜜蜂般相互吸引、相互依赖。而麦克也没想到，芬妮在这天又将他阴暗的生命里添上了一笔绚丽的彩虹。对方将他带到了一个临海的废弃工厂，而这个地方也是芬妮的秘密基地。柔柔暖暖的阳光洒向他们，两个少男少女也第一次敞开了心扉。也许是一个眼神，又或者是一个微笑，美丽的少女和激情的少年开始在蓝天白云下翩翩起舞。他们步伐轻盈，身姿优美，就像是一对互相倾诉的恋人。每一步的交汇都传递着爱的火花，每一次的起跳都好似灵魂的释放。他们用舞蹈诉说着对彼此的爱慕与深情。可让芬妮更加意外的还在后面。这天当她赶到学校，竟发现舞蹈室里站了很多人。原来那天她的随口一说，麦克都已经记在了心里，真的找来了一群实力担当的舞者。而这庞大的阵容也让芬妮的团队诠释出了不可抑制的炽热与力量，就连路过的校长都忍不住驻足欣赏，甚至毫不吝啬地对麦克赞赏和褒扬。 You've really expanded your range. 可校长做梦也不会想到，几句稍加鼓励的话，竟让对方滋生出了某种渴望。排练结束后，麦克便主动找到了他。Maybe I'd like to come here. 虽然在校长的眼里，麦克只是个叛逆的小混混，但对于转校的想法，他却没有任何不屑，而是语重心长地告诉他：“我们这里的学生都很聪明，也很努力，但你现在所看到的只是他们表面的光鲜。其实，在人后，他们都如同苦行僧般自律，他们每天都在面临重重考验，也都在克服各种困难。但你如果真的下定决心了，那么全国大赛的那天就是你证明自己的时候。”此时的麦克还丝毫不知，仅仅只是几分钟的谈话，芬妮那边所发生的事情就已经到了不可挽回的地步。原来她在路人的口中意外听到，男友为了签约经纪公司，竟背叛了多年的合作伙伴，还谎称所有作品都是自己独立完成。可面对质问，对方竟恬不知耻地回应道：“人要是想成功，有些时候就不能按规则出牌。”这卑劣无比的品行也让芬妮失望至极，两人的关系也就此画上句号。但芬妮也没想到，这件事情竟然冲破了麦克被禁锢已久的情感。从这天起，麦克每天都会给她发各种甜蜜的情话，还会在课后送芬妮回家。排练时都如同磁铁般无法剥离女神的玉体，在公开场合更是大方地跟她跳告白舞示爱。而两颗跳动的心也终于在这个月色如水的夜晚碰出了爱的火花。只要是两人出现的地方，时间都仿佛变得柔软而缓慢。他们如胶似漆地泡在练舞室里，每一个节奏都踏在了对方的心弦上，每一个动作都倾注了所有的爱意和灵魂。可令麦克意外的是，这天发小竟不请自来。而当对方看到他作为领舞在跟贵族学生们一起挥洒汉语时，一股无名之火便油然而生。蒙圈的麦克根本无法理解，为何对方会如此暴怒。 You were supposed to meet me at the courts 2 hours ago.
And I come over here and I see you blowing me off for this? 其实麦克没明白，人性中最大的恶就是见不得别人好。发小觉得同为底层出身，同样身份低贱，自己还未曾跳出泥潭，可麦克却已飞上枝头当凤凰。他恨麦克光明的前途，更恨自己的运气不够。两人10几年的友谊也从这一刻起而莫名其妙的决裂。但更糟心的还在后面，芬妮的舞伴在这一天居然康复归来。面对如此尴尬的境地，自卑的麦克选择了主动退出。他不愿当一个多余的人，更觉得自己本就和高贵的芬妮不是一个世界。他又跟好友们回到了曾经鬼混的日子，但他做梦都想不到，没多久芬妮的舞伴居然狼狈弃赛，因为对方根本完成不了麦克编排的舞蹈动作。而搭档的临阵脱逃，也让芬妮再一次陷入了困境。虽然他给麦克打了无数次电话，但座机的那头永远都是无法接通。就当芬妮以为舞蹈梦即将破灭之时，妈妈却鼓励她独舞其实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你认为你不行。人生很短，为了自己的梦想，即使遍体鳞伤，即使最终只是个普通人，但那又怎样？ Excited to see you dance in your showcase. 在妈妈的鼓励下，芬妮终于一改颓废，重新振作起来。她开始没日没夜地泡在自习室里苦练舞蹈，但她怎么也不会想到，即将发生的事情会让另一头的麦克遭受到前所未有的重锤和冲击。原来是麦克发小的弟弟为了寻求刺激，竟然趁车主上厕所时将汽车偷走，还光明正大地开到酒吧门前向麦克炫耀。但他丝毫不知自己偷的竟是当地黑老大 PJ 的车，而他也即将为自己的愚昧行为付出惨痛的代价。无知的男孩就这样死了，对方血淋淋的教训也给麦克深深上了一课。他也终于醒悟，当一个人开始放弃自己时，任何人都无法拯救，也明白了自救者天救，自弃者天弃这句话的含义。想到这里，麦克没有丝毫犹豫，就前往了全国大赛的比赛现场。他跑到幕后向芬妮诚恳的道歉，并表示要陪对方一起完成毕业演出，但因一次次的失信，还是被对方拒绝了。 I can't. 麦克看芬妮心意已决，也只能落寞的离开。可看着对方远去的背影，芬妮却再也抑制不住心中的情感，最终还是改变了主意。Tyler, do you remember the steps? Couldn't forget him even if I wanted to. Okay, everyone, we're back to the old dance. 伴随着抑扬顿挫的强劲旋律，一场古典芭蕾与现代嘻哈的视觉盛宴也即将呈现在观众面前。接下来就让我们沉浸式感受下全片最炸裂的舞蹈瞬间。I see you, give it to me, stop playing. I see you, give it to me, stop playing. Get it going. Let's go. Yeah, let's get it going now. Yeah. A little louder now. Come on. Yeah. Let's get it popping now. Yeah. Come on. Let's go. I see you, give it to me, stop playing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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 I see you, give it to me.
伴随着观众疯狂的叫喊声，这场美妙绝伦的舞蹈盛宴也完美落幕。芬妮不但如愿得到了梦寐以求的机会，麦克也获得了学院的入学资格。影片到这里就讲完了。麦克是幸运的，虽出身不好又十分自卑，但在后来遇到了心动的女生并愿意尝试做出改变后，又因发小弟弟的惨死而彻底醒悟，所以这些种种都让他摆烂而平庸的人生得以开心。其实世界上最大的谎言就是你不行，你不配，你不值得，而真相是不管你是什么样子都会有人爱。人生中遇到困难和失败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一个人宁愿深陷泥潭也不肯做出改变。所以有的人会一辈子困于原地坐井观天，因为在这些人的眼里，世界就如同地狱般随时随地都会受伤，而有的人却可以披荆斩棘冲出围墙，因为在他们的眼里，世界就是一个大型的游乐场，越刺激才越好玩。所以当改变命运的时刻降临，犹豫就必然会败北，所以才有了命是弱者的借口，运是强者的谦词这句话。生命只有一次，别让自己活得太无聊，去爱一个人，去攀一座山，去追一个梦。就像五月天里的那句歌词，如果人类的脸长得全都相同，那么你和人们的不同就看你怎么活。只要你愿意，一切就都还来得及。